一只小蜘蛛。一只小蜘蛛，它爬上了水管，下了一场雨，蜘蛛被冲下。太阳出来了，雨水晒干了，然后这只小蜘蛛又爬上了水管。有一只小蜘蛛又爬上了水管，太阳在帮助它，它知道能成功。它跑啊跑，用最快速度吐丝，在失败中学习，它可以再接再厉。勺子就位，羊毛就位，树藤就位。快去抓住他们吧！又爬上了水管，那只小蜘蛛它从来不迟疑。一只小蜘蛛，它从来不迟疑。它要做的事就是织出它的网。它努力努力再努力，到时机成熟时，它抬起后脚跟，它把苍蝇当零食。有一只小蜘蛛，它喜欢吃苍蝇。有一只小蜘蛛，它尝试尝试尝试。有一只小蜘蛛，太阳都帮助它。